每一天，牧师陪你读圣经。今仔日是10月26，咱要来看提摩太前书第1章第6节到11节。有人对这个偏离，失迷伫空虚的谈论，因连家己所讲、所主张的，拢无理解，阁想要做律法教师。咱知，人若正确使用律法，律法是好。咱嘛知，律法的制定，毋是为着正直的人，是为着不法甲无顺服、无敬虔甲犯罪、无圣洁甲贪恋世俗、杀死父母甲杀死人、淫乱、好男色、诱拐人、讲白贼、做伪证，也是违反健全的教义这类的人。这个健全的教义，符合应该得到称赞的上帝所交托我迄个荣光的福音。保罗对属灵的囝提摩太遐提醒，有的人会偏离信仰，用虚假的谈论，连家己所讲的拢无清楚，阁想要来做教导人的教师。这款的情形是互人陷落伫对信仰的无理解甲误会。所以，人若知影律法，也知影律法是好，就要正确去遵守。律法毋是为着正直的人，是为着要约束遐个不法甲不义的人。所以，咱有清楚律法的意义，也伫所行顶头，无偏离上帝的心意，行伫伊所欢喜的路也无。愿主使咱快乐来行。耶稣听你。